怎麼一去不返？他可否會感到烽煙掩蓋天空與未來，無助與冰凍的眼睛，流淚看天際帶悲憤。是控訴戰爭到最後，傷痛是兒童。我向世界呼叫想你自由，心千里火心碎，任邊一切厄困，彷彿真理消失在地球，無助於冰凍的眼睛，流淚看天際帶悲憤。